位早上好啊。现在呢我在车上，然后等一下就要去公司了。然后早上的时候我妈还给我拿了个鸡蛋，我等一下再吃，现在先暖暖手。然后等一下到公司我们就要上第一节课。你在干嘛呢？在吃面包。你在吃面包？嗯，我在干嘛呢？干嘛？我们在。你好肿啊。今天为什么没穿绿裤子？嗯，对哦，你为什么放弃了你的绿色裤子？那个绿裤子过时了。过时了，配不上我。你们穿的这么臃肿是因为冷吗？你好像跟雅轩不在同一个季节。我冷。那不是跟男的。我也冷。真的？很好，谢谢你。那我们就上课了。好。如果现在给你十分钟你会干什么？给我十分钟睡觉。哦，还有呢？还会吃东西。还会吃东西。亚轩，如果给你十分钟你会干嘛？现在上个厕所。你现在很急吗？没有。还有呢？吃个东西。吃东西。菊儿，喝水。还有喝水。如果给你十分钟呢？休息。休息，然后呢？躺在沙发上。开着空调。哦，睡觉，我懂了。小马，给你十分钟，你会干嘛？现在，此时此刻，给你十分钟。我在看哈尔的移动城堡。哦。我其实以前看过这个。所以你是休息时间就是把一部电影看完呗？嗯。然后那个洞截掉了，仍然还坚持。少轩，是什么让你如此激动啊？请问是什么让你如此的激动？是爱吗？是责任吗？是什么？什么？是因为要上舞蹈课了是吧？是因为要热身。哎，老师，喂哎、看我这个金箍棒，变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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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能捅到天上去吗？可以。捅破能吗？可以。捅破啊？不，这个它是人工的，不能捅。哇！就立起来了。哇！我靠，这个是你两倍这个高度，这是定防神针。